啊，我坐高铁回来的，我在现在。两度一个转嘛。那个车呢？那个车2度。前后甩一样甩1度。这个只是没得好好转的，它停的位置那些不匹配。这种极限要有锁才好了。你是倒上去噻，我不应该给我倒吧？我操！差不多。啊？那扭腰可以啊，冲！我操，可以啊！